北海慈济幼儿园毕业的黄凯伦，来慈济幼儿园内让我学到了要爱护地球咯，环保、乐于助人、对待他人要有一颗善良的心。在那个北海幼儿园、慈济幼儿园，让我最难以忘记就是跟一路妈咪在打架的时候。姐姐祝福你们20周年快乐！